蓝蓝的大海水，蓝蓝的水上天，蓝蓝的海里有座珊瑚仙岛，岛上住着许多美丽的女仙。 海的那边，有个勤劳的青年。不管大海涨潮和退潮，他天天起得比太阳还早。哎呀！ 360个早晨，他们天天看到那小小渔船，船上传来劳动的歌声，使得美丽的海螺姑娘更加喜欢。 尽管人间的歌声是那么好听，海神娘娘却不喜欢有人来打扰她的清静。蓝色的大雾隔开了人间的声音，蓝色的大雾遮住了美丽的眼睛。
是谁家请客弄错了地方，还是我自己走错了家门？难道是我做起梦来，还是饿得两眼看不清？看屋里只有他自己，瞧门外没有第二个影子，他只好坐在楼梯口看守着，等弄错了地方的人来把饭菜搬去。草原做滚滚的绿。